删掉，所以呢我就跑一个回圈 for i 等于三到确实等于抗，那三到确实等于抗就是三四五个加九个的话，三四五加九全部删掉。那特别注意哦，特别注意呢，确实后面这个还永远是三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把它改成 i， 我刚刚试过 i 的话一直往后跑，因为你删掉之后就没有了，它会一直这样停在三，所以你特别注意，一定是续着三，三的点 select。那这边的话，后面就是 alert 这个 window active window 是这个 select 这个什么呢？确实点 delete 这个我录制下来，你如果不知道怎么删，你录制一下就知道了。那这边的话会多一个什么呢？如果你不希望跳出什么是否删除，因为如果你没有这一行程式的话，它一直会跳出是否删除是否删除，你要一直点是否删除。所以你需要让那个讯息不要显示的话，可以在这边加一个哈 application 点 displace alert 哈等于 false 就好，就好像之前我们有一题是类似这样。如果跳出讯息你不要的话，加这个就 OK 了 ，OK 哈。然后最后可以跑完。那这部分因为时间关系，先开个头。下一次的话，我再把如何把多出来的有没有？如果你没有删掉，忘了删的话，你可以自动删掉。那这几行的话，我们下一次上课会再讲。因为时间关系的话，先让大家知道。那这样的话，你会发现就可以很自动化了。哇，以后就自己就可以全部自己跑，这种感觉真好哦。啊，把画面，有没有切画面？OK， 那这部分的话我们下一次再看哦。好，那今天的话我们就先到这里。